情人节当天，我刚准备接过老公送的玫瑰，却被婆婆抢先一步。抢抢抢，你自己老公死了吗？要抢别人老公送的话，上辈子婆婆就爱争宠。逛街要走我和老公中间，礼物要给他一样辈分，这辈子他还想故技重施，养个儿子像情人，当个老娘像小三。我可不惯着。儿子，帮妈收下内衣，干了吗？应该干了吧。听着房门外熟悉的对话，我缓缓睁开眼，入目是还贴着大红喜字的卧室。可我已经和老公离婚几十年了呀，难道是重生了？上辈子我爸妈就不同意我找陆征这样的穷小子结婚，觉得他家算计心重。当时我反驳他们农村人淳朴得很，哪有那么多想法。后来哪怕是婆婆让我婚后把彩礼和嫁妆一起带过去，用作婚房装修和日常开销这样充满算计的要求，我也没多想就同意了。事实证明，我爸妈是火眼金睛，我才是个睁眼瞎。婚后他们一家拿我当保姆使唤，对我百般不好，我不惜豁出半条命终于离了婚。几十年后我的人生走到尽头，快闭上眼之际，总觉得当初为这么一家丢了半条命有所不甘，没想到老天居然让我重生到我和陆征刚结婚的时候。冤有头债有主，所以你们准备好还债了吗？起身披了件外套，我打开房门，看着面前母慈子孝的一幕，缓缓开口，阿征，妈是 B 照还是 C 呀？圆圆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看着陆征涨红的面孔，我轻声一笑，你没摸怎么知道干没干啊？上辈子这种场景我见得太多了，婆婆会在各种场合叫陆征拿内衣，浴室、次卧、客厅，当时我不明白，明明大家都在，她为什么不让我和公公拿？私下里也和陆征说起过这件事，儿子亲妈，女儿亲爸，你看你有事不也是和你爸先说，大家都一样。再说说着他揽住我的肩，我妈那是心疼你，怕你累着，亏得我那时候脑子里水多，竟被他说服了。圆圆，对不起，妈不知道你会吃这个醋，妈以后会注意的。又是这一副委委屈屈仿佛我欺负了她似的样子。我撇撇嘴，有一个绿茶婆婆怎么办？当然是不服就干，我不吃醋啊，毕竟我还年轻，离了也可以再找。爸就不一样了，你要是跟你儿子跑了，爸可就惨了，是吧？爸一大早看着这家子吃瘪，我就高兴。一反常态，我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出门上班去了。哟，小圆穿得这么好看，情人节有约会啊？同事见我今天和往常的休闲风不同，特别精致，忍不住调侃了几句。可他这一句话也正好戳在了我的心窝上。前世情人节，我和陆征出门约会，居然能偶遇他爸妈。后来两人行变四人行，他和他妈手牵手走在前面，还是十指相扣的那种。有喜欢的东西，他妈还会晃晃陆征的胳膊，撒着娇让陆征给他买。而陆征是这么解释的：我妈是个孩子气的人，但是我爸太闷了，他就只能把希望寄托在我身上。你放心，我妈那么时髦，你和他一定没代沟。啊，对对对，50多岁的孩子嘛，我懂。攥紧了手心，我目光含恨，明明有这么多蛛丝马迹，告诉我这对母子根本就不正常。可我每次都会相信陆征的解释，还铁了心结了这个婚，哪有什么约会？我家陆征今天的陪他妈，他们母子俩感情好，你不知道。早上他们还，我将他们两人之间的事装作不经意的透露给同事听。毕竟上辈子陆征经常来接我下班，还会给我同事们带下午茶，做足了好老公的样子。所以在我和陆征离婚后，他妈来我公司编排我时，所有人都站在了他那边。他说我大手大脚花钱，败光了陆征的家底，他们信。他说我在外面跟别人睡觉，内裤上还沾着野男人的痕迹，他们信。他说我离了婚还要抢他家的房子，让公司小心我这样的人，别到时候被我算计了，他们也信。当时我苦于嘴巴笨，只能反反复复地说着你胡说，我没有。可最终还是丢了工作，既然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，那我当然要提前透露些信息，一点点颠覆陆征这个好男人的人设。晚上回到家，婆婆已经做好饭了，和往常一样，大鱼大肉摆得离他们一家三口很近。我面前放着的是一碗昨天吃剩的青菜，看了一眼越过青菜，我拿起筷子就夹了一块红烧肉吃。圆圆，阿征还没回来，他是皇帝吗？要等他到了才能开饭。照这么排我也算个皇后吧，怎么我加班回来的晚只有一桌子剩菜等着我？成员，怎么跟你妈说话呢？你爸妈就是这么教你的？哟，爸，你会说话呀，我以为你中风了呢。那怎么平时你老婆坐你儿子腿上的时候你不劝劝？真好，他们又生气了。可他们住着我爸妈给我买的房子，花着我的嫁妆，至少在这部分钱没全部到手之前只能忍着。而我就喜欢他们这副看不惯又干不掉我的样子。叮咚，门铃响了。我刚打开门，就看到陆征递过来一捧玫瑰花，正准备去接，却被婆婆抢先一步。还是儿子好，知道心疼吗？这么红的玫瑰得花不少钱吧？你赚钱也不容易，不用给妈搞这些惊喜。还没高兴太久，我劈手夺过花，整把摔在婆婆脸上。抢抢抢，你自己老公死了吗？要抢别人老公送的花，花刺划破她的脸。陆征的声音响彻整栋楼。成员听着她的怒吼，看着婆婆的眼泪，我笑了，这才对嘛，这才是在乎的人受伤时的正常反应。毕竟前世我被藏在毛巾里的刀片划伤脸时，陆征怪我东西乱放，一点小伤口让我别大惊小怪。可我却知道那是婆婆藏的，我偷听到过她和她妹妹打电话，小贱人不就是长得年轻漂亮了点，把我儿子弄得五迷三道的，眼里都没我这个妈了。我就把修眉刀的刀片故意藏在她毛巾里，看她破了相，还有谁喜欢。所以方青兰，今天这些花刺是我还你的，还满意吗？在婆家搅了个天翻地覆后，我收拾东西回了自己家，我的复仇大计又怎么少得了我爸妈呢？上辈子方青兰指着我妈的肚子说风凉话，不知道造了多少孽，儿子都生不出来，只能生出个小娼妇。你这是绝了他们老成家的后啊，差点把我妈气晕。这笔账怎么也该我妈亲自去算。可我要怎么才能获得苏娟女士的原谅呢？这个问题一直到按下家里的门铃，我都没想好。打开门，看到的是我妈那张尚且年轻的脸。前世亲手操持了父母的葬礼，重生后再见面，还没开口，我的眼泪先流了下来。妈妈，我真的没想到还有再见到你的一天。怎么了，圆圆？陆征他们一家欺负你了？我妈见我哭，手忙脚乱的来帮我擦眼泪，担心之色溢于言表。我爸也闻声赶来。姓陆的小子敢欺负你，老子剁了他！他正在做饭，围裙还没解，菜刀也还拿在手上，顺便捂了几下。程正义，你在吓着闺女！我妈见我爸这虎样，气得一脚踢去。我终于再次笑了出来。
已经不是前世了。爸妈，这辈子报完陆家的仇，我就守着你们好好过日子，该来的还是要来。知道我妈面软心硬，我爸面硬心软，为了忏悔我非要嫁给陆征的错，进门后第一件事我就给他俩跪了，膝盖撞在地上，碰出好大一声，给我爸吓得一愣一愣的。爸妈，不孝女成员错了，我将陆家的事一五一十和爸妈说了后，我妈恨铁不成钢的轻轻掐了我一下，早跟你说那家人不行，他妈第一次来我们家那眼神就跟想抢了房产证改成他名字似的，也就你瞎看不出来，都随你爸，怪我怪我，我基因不行。老婆你别生气，看着眼前恩爱的父母，我眼眶又是一湿。这一夜我们一家三口从饭桌上骂到饭桌下，简直恨不得生扒下姓陆一家的皮囊，看看他们的心肝到底有多黑。在满屋子的国骂声中，我们也商量出了对策，一条让陆家人倾家荡产还不算完的对策。圆圆，我妈说了那天是她不好，她以为那束花是送给她的，才伸手去接。我们刚结婚，我妈还没是你多了玩喜，以前我送礼物都是给她的，你就别怪她了好不好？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我就应该买两束花，你和妈一人一束就不会吵起来了，以后的日子还得过，你先回来好不好？老婆，我很想你。在陆征第五次打电话过来劝我回去时，听着他的道歉，我忍不住冷笑出声。很奇怪，重生后我怎么总是想冷笑。阿征，你不懂事，你妈也不懂事吗？情人节的热闹也敢凑，下一步是不是想把我从你配偶栏踢出去，她自己上啊？圆圆，那是我妈，你怎么能这么想？先不说这些，你回来面对面沟通好不好？行吧，不过说到这里我放缓了语气，我要你来接我。好的老婆，马上来。等我挂了电话后，一想到陆征这几天一定没少给他妈做思想工作，本来方青兰被我打就已经气得够呛了，现在还要看他儿子各种给我这个肇事者陪小心，甚至亲自来接我，他一定脸都气绿了吧。毕竟他儿子可没这么哄过他，他那针孔大的小心眼估计这会彻底堵死了，正憋着难受呢。傻乐什么呢，见我一个人乐得直不起腰，我妈照着我的被招呼了一下，差点没拍死我。我这虎爸虎妈怪可爱的。没什么，有人要倒大霉了，嘻嘻。对了妈，我等下就回陆家了。听到我这话，本来还在高兴的我妈瞬间垮了脸，又要回那个虎狼窝呀。我这细皮嫩肉的闺女放心了，我会保护好自己的。再说不回去房子岂不是便宜他们了。说着话，我用脑袋蹭了蹭我妈的脸，冲她撒娇，久违的母女亲密，去去去，多久没洗头了，又油又臭的，找打呀。久违的，我妈这暴脾气絮絮叨叨说了会话后，我用陆征的信息注册了一个红鼠号，并发布了第一条博文，对着老婆没有兴致，但对着老妈可以，怎么办？发完后我放下手机，冲着我妈狡黠一笑，复仇第一步开始了。毕竟是新婚，这时候的陆家人还是很收敛的，前世刚结婚的时候，陆征他妈方青兰也不敢明面上针对我，只敢私下里暗暗做些小动作。他会手洗他儿子所有的衣服，就把我的内衣物和袜子混在一起丢进洗衣机里，被我发现时只说了句，你看我这眼神没注意，圆圆你不会生妈气的对不对？还会大早上六点多不敲门就直接大摇大摆的进主卧。阿征，圆圆起床了，你们小年轻啊就是爱睡懒觉。说着便去拉开窗帘。妈，我还没穿好衣服，新婚燕尔正是亲昵之时，被突然这么一打扰，当时我只以为是来自长辈的关心，却不知道方青兰这是要撕下我的脸皮放在地上踩。哎呦圆圆，你身上哪里是我没有的，害羞什么？再说阿征，他小时候尿尿都是我把的，哪里我没见过，你们小年轻就是面子薄，快起来了呀。说着他娇笑着出了房门，只留下我满脸羞红。事后方青兰还会趁陆征不在的时候偷偷和我说，圆圆你那里这么平可不行。说着他的视线落在我的胸前，男人吗，都是喜欢丰胸翘臀的女人，手感好，妈也是拿你当亲生女儿才跟你说这些，你可要小心些，别让阿征没了兴趣，那妈的大孙子可就没着落了。前世听他这么说，我只敢讷讷的应承着，胡乱点头。现在想来，哈哈，我亲妈可不嫌我平。我妈说了，这玩意儿有人大有人小，有什么好比的？健康就行，又不是奶牛，靠着活着。这一世，在陆征好不容易把我哄回来后，方青兰又和前世一样开始惺惺作态。她特地做了一桌子丰盛的饭菜等着我，还发了个朋友圈。自从有了儿媳妇，手艺直线上升，希望她能满意。虽然我没加几个他们家的亲戚，但大致我也能猜到，这帮三姑六婆一定又会在背后一边编排我难伺候。大小姐脾气，城里的姑娘就是事儿多，没村里人好相处。一边安慰方青兰受苦了，当婆婆难，当好婆婆更难，当城里人的好婆婆那是难上加难。既然他们陆家的每一口饭都充满算计，那我自然也不能让他们好过。饭桌上我拿着筷子左挑挑右拣拣，妈，这油可放太多了呀，现在油价多少钱你不清楚吗？女人不持家，富翁都白瞎。哟，什么家庭啊，敢买春笋，这一口得好几块钱吧。女人不勤俭，男人好没脸。饭煮得这么干还连口汤都没有，女人不贴心，小三笑不停。像您这样既不勤俭持家也不貌美如花更不会赚钱养家的人啊，也就咱爸不嫌弃您。这要是我儿子找了这么个儿媳，您看我不把他赶回娘家去，让他妈给他回炉重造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别忘了您回不去咯。在三双眼睛的怒视下，我放下筷子缓缓起身。刚在家里吃过我爸煮的饭，那叫一个营养均衡，色香味俱全，现在实在是呕吃不下呕，这一桌子重油菜你们自己吃吧呕。余光瞥见陆征摆在桌上那双青筋暴起的手，我勾唇一笑，这就受不了了，和我前世的经历相比这还只是毛毛雨呢。回到房间，我打开小红薯看了下，只有一个评论，你有病吧，恋母情节，这可不行，这个账号不火起来我怎么进行下一步呢。一下午我都在盘算怎么捧红陆征，却没想到瞌睡了就有人送枕头，还真有这么好的事。晚上洗完澡，方青兰只套了件洗得有些发透的睡衣就出来了，你这孩子多大了袜子还乱扔。说着她弯下腰去捡陆征随意丢着的袜子，弯腰之际领口大开，正对着我和陆征坐着的方向看了一眼，我就挪开了视线，儿子儿媳都在，她居然不穿内衣，要长针眼了，但这不就给我提供素材了吗？在方青兰第五次从我面前走过的时候，我装作不经意的拿起手机给她拍了下来，
照片里已经50岁的方青兰身材丰腴，皮肤白皙，胸前还有些褶皱的痕迹。给照片后码，确保看不出是谁在哪拍的后，我便在青山不争的红薯号上更新了这张照片，并配文：这是不是现在流行的纯欲风？我妈真潮流，发完我就找我妈汇报工作去了。当然我没敢给她说具体内容，怕她半夜偷偷打开我的脑子，看看里面到底装的是什么黄色废料。过了几个小时再看小红薯时，已经有十几条评论了。兄弟，这是纯欲风，亲妈都搞，你有病吧？居然会对自己的妈妈产生兴趣，简直是畜生中的大变种，超级大畜生，这是炒作吧？现在的人为了流量简直毫无下限，看着这些骂声我也不生气，毕竟在座各位都是我的互联网嘴替，接着骂接着舞。08第二天一大早，我5点多就起来了，径直推开次卧的门，还没来得及开口就被眼前的一幕惊呆了。这老两口50-60岁了，精力还挺旺盛，一大早就，但到底还是仇恨心盖过了羞耻心。我大声嚷嚷起来：爸妈，你们节制点啊，这么大年纪了再出个什么意外，我和陆征还得分心来照顾你们，平时工作就已经很忙了，能不能别再给我们添乱啊？成员你疯了吗？方青兰拽过被子盖住自己，崩溃的大喊。我冲他摊摊手：哎呦妈妈，你身上哪里是我没有的，害羞什么，你们老年人就是面子狗，快起来了呀。甩上房门后，我捂嘴偷笑，还以为方青兰真这么洒脱呢，原来是板子不打在自己身上，感觉不到痛啊。这一天是周末，一大早被我吵醒后，陆征他们一家脸色都不太好。思来想去，针对我这几天的发疯行径，他们决定派出一个代表来跟我谈谈心。咖啡店里，我和陆征面对面坐着，这么一看，陆征的眼睛和方青兰真像，都有点像上吊，分明是一副刻薄相。上辈子我非觉得这是精神小伙，对不起所有精神小伙，侮辱你们了。圆圆，结婚后你好像有些心情大变。没有啊。我有吗？没有吧。否认三连后，我明显感觉陆征眼底浮起了一丝不耐烦，但他硬是给压了下去，继续装成一个极耐心细心于一体的好丈夫。如果是我或者我爸妈有什么做错的地方，你可以和我提，老人家年纪大了，不要直接顶撞他们。像早上你不敲门这个事，我妈血压都高了，静静地望着陆征。我还记得上辈子我让陆征劝劝他妈别不敲门就进主卧的时候，他的回答：圆圆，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，那是我妈呀，又不是外人，小时候我俩甚至都睡同一张床。我现在让他注意分寸，开门前先敲下门，他会伤心的。本来他就觉得我现在心里眼里全是你，都快忘记有他这个妈了。圆圆乖，把我妈当成亲妈相处，就不会尴尬了。一开始都这样的，等过段时间适应了，你就会发现我妈的好了。回忆到了这里，我嘴都痒了。两辈子的脏话，我要一起往外倒。